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麦斯学院。上节课我们已经学到了通过 for each 来便利数组。那其实呢，我们便利的是数组的这样一个值得一个拷贝一个副本，并不是操纵这个数组本身。那我们也说过，数组内部是有一个指针的。当你想操纵数组本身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通过 PRP 提供的一些指针函数来实现这样一个效果。同样的，通过指针函数呢，我们也能来便利数组。但是呢，并不是说通过函数能便利我们这个数组，我们就要使用它。但是这样一些函数呢，以后我们会用到，在开发中会使用得到。所以说，给大家这节课讲解一下，通过指针函数来便利我们的数组。那首先看一下，我们 PRP 中提供了哪些指针函数？那第一个 current。代表得到数组当前指针所在位置元素的一个键值。那第二个可以得到键值，我们也可以得到键名，通过 key 就可以得到数组当前指针所在位置元素的一个键名。那现在呢，你再想得到下一个元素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通过 next 函数将数组指针向下移动一位，并且它可以得到指针所在位置元素的一个键值。他就干了这样两件事，将指针向下移动一位，并且返回当前指针的一个键值。那接着再往下，可以向下也可以向上来移动我们的指针，可以通过 PREV 函数将数组指针向上移动一位，也是返回当前指针所在位置元素的一个键值。那你可以一步一步移，也可以通过 end 函数将数组指针直接移动到数组的末尾，返回当前元素的键值。那可以移到末尾呢，我们也可以通过 reset 函数重置数组指针，将数组指针移动到数组的开始部分，而且返回当前元素的一个键值，这样的效果。那有了这些函数，我们可以简单来试验一下，来声明一个数组，写成一个 AR8，我们就拿一维数组为例就可以了，写成一个 array， 来一个混合数组 a b c， 再来一个12对应的值 this is a test， 接着再来一个 username 和之前差不多，来一个 king， age 对应的值12，再来一个 married 是否结婚，写成一个未结婚 false。好，那现在你看到数组中一共多少个元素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个元素，咱不用这么多，五个元素就可以。你可以先简单的打印一下。print r dollars ar。打印的结果我们把它拿过来，好，那我们说过数组内部是有一个指针的，默认的时候第一次是不是在第一个元素的位置上呀？对，当你想得到我们第一个元素的键名和键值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通过得到键值 current dollars arr 来得到当前元素指针所在位置的一个键值，那应该得到我们的 a， 刷新，你看到一个 a。同样的，可以得到键值呢，我们也可以通过 key dollars arr 来得到一下键名，再刷新，应该是零。那再往下，现在第一个元素便利完了，接着向下是不是应该得到第二个元素的这个键名和键值了？对，那你可以通过什么呢？可以通过 next。将指针向下移动一位，并且返回当前指针所在位置元素的一个键值，这是通过 next 实现的。那应该得到 this is a test。this is a test。那接着我也可以通过 key 和 current 来得到一下当前指针所在位置的键名和键值，我就一行来写了，这是键值。
先得到一下我们的键名 ，keyed $CR。通过这样指针函数，我们真正操纵的就是这个数组本身，应该得到一个12，对应的 this is a test。这是通过 next 函数向下移动之后，将指针移动到第二个元素的位置上之后得到的。那接着再往下，可以向下移，也可以向上移动。通过谁呢？通过 prev 将指针向上移动一下，这样的效果。好，再来输出一下当前指针所在位置元素的键名和键值，来一个水平线。向上移动一位，是不是又回到第一位了？对，没问题。你看到 A 0逗号啊，0杠 A 又回到第一个元素上。你可以向上，也可以向下。那接着呢，我再向上的时候，你来看一下。现在指针已经在第一个元素上了，再向上还有元素吗？没有了。那没有的时候，你看一下。首先通过 prev 向上移动一下指针。看它返回什么，你可以来打印一下。你先输出，来一个红线。你看到什么也没有。那现在我可以打印一下这个函数的返回值，通过 var dump。它返回的是布尔的 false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已经没有元素了。你再向上得到的它值是一个 false。没有元素了。那接着你再看，现在可以通过 prev 向上移动。那接着我再把指针移动到数组的末尾，通过谁？通过 and 函数。移动到末尾之后，得到一下最后一个元素的键值，也是一个什么呀 ？false。你可以 var dump 一下，得到布尔的 false。这是因为我的值是 false， 对吧？或者我们换一个，再来一个元素，省得误导大家。再来一个 test， 或者test 也可以，值是 hello world， 这样的效果。那现在最后一个元素值是 hello world， 你看到 string 的 hello world。那现在指针到了最后一个元素上，你再向下移动一位，同样的是不是也没有元素了？对，那应该返回什么？布尔的 false， 你再挖 dump 一下 ，next $AR， 返回的同样是布尔的 false。那接着我再来得到一下当前指针所在位置上的一个键名和键值，我也一起来打印一下，挖 dump 一下 ，keyed $AR， 接着是一个 current 的 $AR。搞清楚每个函数的一个返回值之后，我就可以放到我们的循环中来产生我们的条件了。那首先你看到指针已经超过我们数组元素之后，通过 key 来得到键名的时候，它返回的是一个 null， 而得到键值的时候还是一个布尔的 false， 这样的效果。那有了这些规矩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一会儿来便利数组了。那现在已经到最后了，又往下移动一位，我想重置一下我的指针，可以通过reset 重置一下数组的指针，又回到了第一位，这样的效果。 echo 一下，应该得到的是 A， 刷新得到的是 A， 这样的效果。正因为有了这些特点之后，我们再看想取出数组中的每一个元素，你就可以通过循环来便利一下这个数组。我可以把它拿过来放到这儿，大家看得也清楚啊。那现在我们已经发现了，只要数组中有元素，你是不是就可以一个一个来便利啊？通过我们的键名和键值来取出你想要的内容。但便利到什么时候结束呢？如果从上到下来便利，一直到最后一个元素，再向下移动的时候还有吗？没了。那这时候你就可以通过 while 循环，根据条件的真假来使用啊，来便利我们这个数组。那接着你这个条件应该怎么写呢？对吧？刚才你看到了，如果到了最后再向下的时候得到的键值是一个 false， 那你说我想得到一下 current 的 dollars
AR， 只要它有值的话，我们就来便利这个数组 ，echo 一下，键名 AR 逗号杠键值。那首先你先试验一下，这样写可不可以？会有什么问题？这是一个元素的，来一个水平线，红线以上，以下是我们的新的啊。好，刷新。接着来看一下，好，死循环了，对吧？为什么呢？你这样写完之后得到的键值，第一次是不是 A 呀？有值，你输出了一下，再来判断这个条件是不是还有值啊？对，你便利完一次要将什么呀？要将数组的指针向下移动一位，否则就写成了我们的死循环。再来刷新，这时候就对的。看0 A。12，This is a test. Username King, age 12，哎，只到了这一块就结束了，为什么呀？对，你看到下一个键值是不是 false 了？false 代表我未结婚，那接着放到这儿的时候，是不是就转换成布尔类型的假，就是布尔类型的假？那整个 while 循环是不是就结束了？所以说，第一种你通过 current 这种形式写这个条件不合适，那再往下可以写什么呢？对。还有一个，当到最后一个元素没有元素的时候，得到当前的键名是一个 null。那只要不等于 null 的时候，我们再来便利 while key 的 $AR，只要不等于 null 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来使用这个形式来便利我们的数组。这是我们的一个 while 循环的一个条件。这时候你再看，即使键值有 false 的情况，也能把所有的元素都便利出来。test hello world，false 转换成空字符串。但是呢，大家只用简单的掌握这种形式就可以，因为我们想便利数组，专门的通过 for each 来便利就可以。但是呢，你也需要知道有这样一些指针函数，因为以后呢你会用到。像你想取出数组的第一个元素，我完全就可以通过 count 来得到。你想取出最后一个元素，通过 and 就可以得到最后一个元素的值，这样的效果。那现在我们便利的是一个一维数组，那二维数组、多维数组效果是一样的，也可以通过这个指针函数来便利，但是呢，没有什么实际的意义。那下来之后呢，大家把这些函数简单的测试一下就可以，以后我们会用到。那这节课呢，我们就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